为什么现在的航天飞机都退役了？作为一种可重复使用的载人航天器，它比航天器的优势就在于它的重复使用性。航天飞机可以重复使用100余次，而传统航天器都是一次性使用的。简单看一下这个过程，在发射初期，2个固体助推器在前2分钟承担了主要推进任务。分离后，通过降落伞坠入海洋，等待回收翻新。随后，3台主发动机持续工作6分半钟，直到橙色的外挂燃料箱完成使命。脱离后，在大气层中焚毁。此时，主发动机因燃料耗尽就成为了多余的设备，后续飞行不再启用。那么，进入轨道的最后推力是由2台较小的轨道机动系统发动机提供的，它能使航天飞机达到每小时28000公里的环绕速度，每90分钟绕地球1圈。展开货舱门后，航天飞机会保持倒飞的姿态，利用宽大的机背为宇航员阻挡太空碎片。最后，当任务结束时，发动机会通过反向点火减速，让航天飞机进入炽热的载入过程。当临近地面时，轨道飞行器展开起落架滑翔着陆，机尾弹出的红色减速伞帮助在跑道上刹车。正是这套完整的回收系统，就能让轨道器重复使用了。但是这里有一个问题，在航天飞机重返地球这个过程会面临一个重大的挑战。首先，它会以每秒8公里的轨道速度环绕地球飞行，这个速度就相当于从上海到北京只需要15秒。当它开始下降时，剧烈的空气摩擦会将空气分子硬生生撕裂，在机体周围形成温度高达1650摄氏度的等离子火球。你想想有多么恐怖！但也正是通过这种地狱般的考验，航天飞机才真正展现出自己作为航天器家族中独一无二的存在。它不仅需要承受载入大气层时的高温考验，还要在气动飞行与无动力滑翔2种模式间自如切换，所以工程师设计的机翼和尾翼造型就能在2种截然不同的飞行需求中找到了完美平衡。这种既要又要的设计理念，正是载入工程最令人惊叹的科技奇迹。我们细看一下整个过程。它的整个重返程序从倒置姿态下的关键减速开始，轨道机动系统发动机以持续2至4分钟的精准燃烧，将每秒7公里的轨道速度降低0.1公里。这种看似微小的减速，却足以让航天飞机的轨道高度降低到能与大气层接触的临界点。若是减速不足，航天器就会像打水漂般掠过大气层边缘弹回太空；若是减速过度，又会过早坠入稠密大气，引发灾难性过热。所以这里狭窄的进入窗口就是进入飞行走廊。一旦精细的回火程序完成，重返大气层的下一阶段就开始了。反作用控制系统会将航天飞机翻转过来，并将其置于向上40度的俯仰角。接着，它会以30倍音速冲入高层大气，这时剧烈摩擦就会使空气分子发生电离。在机体下方形成温度高达1650摄氏度的等离子云团。这种极端环境其实对所有航天器都是严峻考验，但航天飞机面临的挑战尤为特殊。传统盾体太空舱专门是为热防护设计的，而航天飞机还需要兼顾空气动力学与热防护的双重挑战。这种革命性设计其实源自 NASA 在1959年的 X-15 高超音速试验机，它是人类历史上最快的飞机。它比航天飞机有一个主要优势，它不需要自行发射到轨道，它甚至不是从地面发射的，而是从另外一架飞机 B-52 的腹部发射的。这使得 X-15 就能够使用最先进的耐热航空金属镍基高温合金材料。这种航空金属呢，能在980摄氏度下保持稳定，但是它的重量却是铝合金的2.8倍。这对于需要进入轨道的航天飞机而言，如此沉重的材料显然不可行，所以工程师最终选择了轻量化铝材。然而，这种材料仅能承受177摄氏度的工作温度，仅为镍基高温合金的1/5，但却要面对载入大气时超出10倍的极端高温。X-15项目还揭示了另一个关键问题，那就是原本用于急速飞行的粉色烧蚀涂层存在一个致命缺陷。这种特殊材料就像主动奔赴火场的消防员，通过自身燃烧脱落带走高温，但实际使用中发现，这种涂层在高速飞行时会从机头剥落，烧蚀产生的残渣会像胶水一样糊在驾驶舱玻璃上，让飞行员瞬间变成睁眼瞎。那么为了解决这个问题，工程师们甚至考虑过极端方案，在窗户上安装微型炸药，然后在着陆前炸掉被污染的外层玻璃。你说恐不恐怖？好在最终找到了替代方案，给左侧窗户装了个机械眼睑，在高速飞行阶段紧闭防护，等进入着陆阶段才睁开眼睛。但这个设计也会带来新麻烦，打开的眼睑就像失控的压抑，导致飞机不受控制的抬头、向右翻滚和偏航。
而且更棘手的是，这种烧蚀材料与液氧接触就像火星撞地球一样，即使是轻微的撞击也会引发剧烈爆炸。而插食物体内装载的液氧足有奥运泳池大小的容量，试想当50万升液氧遇上随时可能爆燃的涂层，就像在机舱里藏了个不定时炸弹。更让航天飞机团队头疼的是，每次飞行后都要像修补破棉袄般重新喷涂烧蚀层，维护成本高的吓人。这些惨痛的技术试错最终催生了革命性的突破。航天飞机独创的陶瓷防热瓦系统，通过覆盖机身表面的3万块可替换隔热单元，在轻量化与耐高温之间找到了完美平衡，为后续可重复使用航天器奠定了关键性技术基础。